不知道你有没有遇过这样的场景，当你进到书店，看到书架上或展示台上的一堆书，你被某本书的书名吸引，但是你却不知道那本书是否值得读。或者是当你找到一本你很想读的书，但是你的时间很有限，可是又很想了解这本书，这时候该怎么办呢？若是以上两种情境是你正遇到的，告诉你一个好消息，检视阅读的技巧可以帮助你解决以上这两个问题。今天让我们进到如何阅读一本书的第4章，检视阅读，阅读的第2个层次。欢迎来到 Twilight Say 为民说，这是个学习的频道，我将分享我所学习的觉得有用的东西给大家，希望可以带给大家的生活更加多彩多姿。检视阅读要怎么进行呢？之前我的第1部影片有简单谈到如何操作检视阅读，今天我们来深入了解它。检视阅读共分为2大步骤，一有系统的略读或初读，2粗浅的阅读。这2个步骤可以用个场景简单描述如下，请试着想象一下，你现在是个侦探，你来到一处案发现场，你必须透过收集线索，快速掌握现场状况，才能让你大致了解现场发生了什么事。这个动作就是检视阅读的第1个步骤。接下来你用较快的速度把整个现场扫过一遍，将现场所有的空间，包括房间、厨房、浴室等都走过一遍，把可掌握的资讯纳入脑海当中，让你更进一步掌握案发现场，并有足够的资讯来判断哪些地方是需要再深入调查的。这就是检视阅读的第2个步骤。而那些需要深入调查的，就会后送到专业的调查机构处理。在阅读中，就是进到阅读的第3个层次，分析阅读，这部分会在以后再讨论。透过以上的例子，我们可以了解到检视阅读的2个步骤，就是检视一本书的骨架和将整本书的内容快速读过。当你明白检视阅读的2大步骤后，接下来我们再深入这2大步骤的细部操作方法。在步骤1中有6个具体的操作方法，而在步骤2中只有1个具体方法，就是快速读下去。但这过程中你可能会遇到3个问题。步骤1有系统的略读或初读。第一步，先看书名页和序。拿到一本书，我们不用急着把它打开来，而先从外观来看看这本书，读一下书名，特别是副标题，如果有的话。因为副标题通常是补充说明书名，让读者更清楚知道这本书在谈什么。再来，你终于可以把这本书打开来了，但请先读一下序。通常序里面会先简单介绍这本书，包括它在谈什么。若是理论类的书，甚至会说明每一章的重点以及各章的建议阅读方式。完成这个步骤，你可以暂停一下，简单为这本书进行分类，例如它是小说类或是非小说类。若是非小说类，它是文学类还是理论类的书。有了对这本书的简单分类，你就能用适当的方式继续阅读这本书。第2步，研究目录页。第1步完成后，请打开书的目录页。目录页是很容易被人忽略的部分，但却是一本书中最重要的地方，因为目录页就是一本书的骨架，可以帮助读者建立对这本书的框架，更容易掌握一本书的全貌。在书中，作者以地图为例，出发旅行前，我们还是要研读一下地图，看看旅程中会经过哪些地点，才能掌握这个旅行的全貌。透过目录页，我们对这本书就有更清晰的掌握，就更进一步了解了这本书。第3步，检阅索引。接下来，如果书中附有索引，建议可以检阅一下。从索引中，你可以看到这本书涵盖了哪些议题，以及有哪些关键字，而这些议题及关键字将会是这本书的重点。而关键字的掌握，就是阅读的第3个层次，分析阅读的重要步骤之一。第4步，研读书1。若是这本书有书1，也请阅读一下，因为书1是为了推销这本书，所以会将书中最重点或是最吸引人的部分用简短的文字呈现出来。这部分可以帮助读者快速认识这本书。到第4步完成时，请先暂停一下，因为完成了以上4个步骤，你基本上已经可以判断这本书是不是你想读的了。若这本书不是你的目标，就可以放下这本书，节省时间，往下一本书发展。若这本书是你想读的，接下来你就可以往第5步前进。第5步，阅读几个与主题较相关的篇章。完成前面4个步骤，你应该对这本书有了较模糊的印象了。现在你可以从你的印象中挑几章跟主题相关的内容来阅读，帮助你更进一步了解这本书。第6步，跳读书中几个段落或连续几页。最后再挑选你有兴趣的段落或连续几页，继续深入这本书，用这样跳读的方式将这本书完成。到这边，你已经完成检视阅读的步骤1，已经把一本书阅读完毕了。基本上你已经知道这本书在谈什么，以及它是否是你想要读的书了。你若是对于这本书还是不满足，就可以继续进行检视阅读的步骤2，粗浅的阅读。步骤2，粗浅的阅读。这个步骤的阅读需要读者从头到尾读一遍，但请注意，这边提到的是粗浅的，
也就是请用粗略的方式，较快的把一本书快速读过去。但在这个过程中，你会面对到3个状况，包括速度、遗漏和理解。问题1，阅读的速度。谈到阅读的速度，大多数人可能会直接联想到速读，但作者在书中提到速读大多是用来矫正基础阅读用的，对阅读理解的提升，作者是存疑的。提升阅读速度的工具有很多种，有的价格昂贵，有的很便宜，但最方便使用的就是我们的手指。这部分我们会结合问题2一起来谈。问题2，逗留与倒退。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况，当你读书时，有时候会忽然晃神一下，然后你面前的文字突然间让你感到陌生，这时你会怎么办呢？通常我们都是退回去再读一下，但是这样的做法实际上是很浪费时间的。结合刚刚阅读的速度时提到的手指，这时候请抬出你的手，将大拇指、食指和中指并在一起，放在阅读的书上面，用你的眼睛能跟上的最快速度一行一行的扫下去。这时候一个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你会发现2件事，一是你的阅读速度提升了，二是你为了跟上手指，你也不再倒退或逗留了，而是一直读下去，阅读更流畅了。但是这时候你可能会出现一个问题，就是问题3，理解。问题3，理解的问题。当你开始借由手指的辅助提升阅读速度及克服倒退与逗留，你会发现2种状况。一个是你能消化吸收的内容，在这样的帮助下能更快的完成；一个是超过你理解的内容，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变得更模糊了，因为为了提升阅读速度，你只能断然扫过这些内容，没有时间让你更深入去理解它。这时候该怎么办呢？作者告诉你，不要理会那些内容，目标是先读完整本书。为什么这样建议呢？若是你按作者建议，先用这样的方式读完全本书，你会发现你对这本书的认识会从0增加到20或更多，但至少比0好。最棒的一点是你读完了一本书，而且是比你想象中还要快速的读完它。如果你采用一遇到问题或不懂的地方就停下来搞懂它的方式来读一本书，你会发现你很难完成一本书，甚至中途可能就放弃阅读这本书了。你不但无法完成一本书的阅读，连阅读的乐趣和热情也消磨掉了。但若是你一次性阅读完一本书，结果你对这本书的认识一下子从0直接到100，那这本书基本上对你而言是没有什么太多的启发性。这时候你可能会有个问题，我只掌握了这本书的20，那其他80要怎么办呢？既然你已经掌握了这本书的20，而剩下的80就是你接下来分析阅读或是第2次检视阅读时可以去努力的方向。当你将一本书从检视阅读1有系统的略读或初读到检视阅读2粗略的阅读，你已经将一本书读完了。除非这本书有值得再深入研究的价值，不然是不需要进到阅读的第3个层次分析阅读。你会发现透过检视阅读，你读书的效率提升很多，不只是速度提升，对书的理解也提升了，重点是你开始能更享受读书的乐趣了。第2层次的阅读最主要的目标有2个，一是辨认一本书是否值得读，二是能以简单的一段话来总结一本书的内容。当你能完成以上2个目标，你基本上已经能轻松掌握市面上大部分的书了。接下来你可以到图书馆或书店开始享受快速读书的乐趣了。以上是今天的分享，谢谢大家的观看，欢迎按赞、订阅、分享及打开小铃铛。